节目还没开始前，请按下订阅键，打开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本频道的最新影片。谢谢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叫 Kelvin。今天有货到了，atas Hah? atas. Oh, saya satu orang nggak bos? Kalau saya 2 orang boleh. Yuk kita bawa dulu lah. Yuk 1 orang. 每次搬货1个人罢了的头痛，还要我自己再搬上去。今天来了很多货，来了19件啊。19件的货啊，头痛啊，还要搬1楼上去。3件罢了，要我的命了，还有那么多，总共19件啊。装了，啊，终于搬完了。19件货，不是开玩笑的，穿了，啊，这顾客订购的。整身汗，整身汗，眼睛都涩了，你看，汗啊，汗水倒完了。正在拆箱，这是女人最喜欢的了，拆箱。来了好多新货啊！
啊，朋友们要面包哦。这些面包只能玩不能吃喽。哇，这是什么？哇，好多款式的面包，还有桃哦，寿桃。朋友们，时间过得很快，今天又是星期二了，还要去摆档啦。现在回到家里，搬我的货，然后 office 那边新的货，然后一起搬，然后过后拿去了。到单用 spot 啦，开始摆档啦。不过现在开始下雨了，天黑黑呀。开始下雨了，一下雨今天又是没人了。靠老天吃饭，朋友们，你们说是吧？不管先拍好东西先。下雨了，我们看一下天色，算了。下雨了，朋友们，终于摆好了，进了新货，很多旧货都没地方摆了，全部摆新货啊！这个蛋仔派对来新的啦，这个美欧这些。发财超级大礼包，有看到你们有看到你们喜欢的吗？有联系我们啦。哇，这个好多款式，这些捏乐。今天下雨，还没暂时有一点点生意罢了。现在雨停了，还有一些毛毛雨哦，不是雨停。还有毛毛雨，今天应该生意不会很好的啦，因为下雨。去找一点吃的来买。寿司来吃，寿司卷。买了。这个寿司卷，这老板送的，这别人的话他卖1块。等下再吃。朋友们，下大雨啦！刚刚风把整个烤特区走掉了，太恐怖了！现在都还没到8点，但是下大雨，吹大风啊！
去开车了，收档。靠天吃饭啊！哎呀，起大风下大雨。1 hour later， 回到来了，搬好所有的东西，也吃过饭了。刚刚下雨啊，下到现在才停，现在才出来喝茶，自己喝茶休息一下，喝杯茶休息一下。现在时间给你们看一下，11点07分了，好累啊！刚刚那个起大风下大雨，把我的那个纸箱啊都弄湿了，真的是累死了。一下雨天的话呢，其实我们做这行，如果下雨的话呢，摆摊的话啦，下雨的话呢就没人了，所以都是靠天来吃饭的。下雨天人就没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如果下雨天你也会再去巴沙的嘛，是不是？老婆帮我做一个钥匙啊，车钥匙啊，这车钥匙，你们看一下，挺美的车钥匙。有放车牌号，有放手机号，但是我在想，他放车牌号的话，如果我钥匙跌了，那个人知道我的车牌号的话，会不会直接开车走掉啊？你们说什么？有放电话号码，有放车牌号了。如果钥匙掉了，他会不会开我的车走掉呢？你们觉得呢？好吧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为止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感谢收看，还没订阅的观众们，快去订阅哦！感谢一路支持我的观众们，谢谢你们，我会继续把视频做得更好。